马英九赴中，蔡英文访美，双英如何较劲演绎中华民国？最新总统大选民调，侯友宜惨跌，赖清德支持度逆转胜。日本首相岸田文雄闪电密访乌克兰，这是跟习普会互别苗头吗？欢迎加入镜新闻调查报告，我是廖芳杰。前总统马英九将于三月底访问中国，八年前有过马习会，而这一次说是去中国祭祖的。国民党这边就认为，在当前的紧张局势之下，跟中国保持一个沟通渠道是很重要的。而的确，近期两岸的关系逐渐有解冻的趋势，包含了农渔产品解禁、恢复金门小三通，还有两岸的航点航班等等。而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最新民调更显示，20岁以上的台湾人中，大约有77%的民众基本上是乐见两岸恢复交流、降低紧张关系的。那中国现在的状况是什么呢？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到俄罗斯展开了国事访问，俄罗斯总统普丁表示愿意讨论中方所提出来的乌克兰和平方案。有了中俄联盟，加上伊朗，对上了欧美日的战队，乌俄战争到底要怎么收场呢？首先来关心的是，总统蔡英文将在3月29号展开民主伙伴共荣之旅，出访友邦瓜地马拉以及贝里斯。访问团在第一天就会过境美国纽约，再依序前往2个友邦访问，而回程的时候会在美国洛杉矶过境，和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也预计就在这里会面。至于另一因，这是前总统马英九预计在3月27号到4月7号到中国祭祖，被解读为是前后任总统在较劲。不过，总统府副秘书长张敦涵表示，两者本质上就不一样。台湾人多数人民期待的还是让台湾跟世界接轨。这次是蔡总统自109年疫情爆发以来首度出访友邦，别具意义。等了好久，总统蔡英文终于要出访友邦瓜地马拉及贝里斯，民主伙伴共荣之旅10天9夜行程曝光。礼拜三下午启程，同日抵达美国纽约过境。31日上午离开美国，依序访问瓜地马拉及贝里斯两友邦。总统此行第一站就是纽约，接着到瓜地马拉之后，将会见侨民及总统贾迈代，也出席医院赠交仪式。接着到贝里斯会见总理布里先纽，蔡总统还将发表演说。这趟也就农业妇女议题来交流。回台的路上，将在4月5号过境洛杉矶，但与此同时，前总统马英九没闲着。在蔡总统过境加州洛杉矶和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见面的同时，马英九人来到上海，但这个安排似乎暗藏心机。马前总统赴中国祭祖，跟这个国家元首出访友邦本质上并不相同哦，让台湾在民主自由的道路上直接的与世界接轨，前进世界，这是蔡总统一贯的立场，我相信哦。也是台湾绝大多数人民的期待与盼望。虽然总统府乐观其成，但日本学者小笠原新信认为，选在总统出访同时间马英九往中国去，有助于抵消总统访美的影响。但若对岸对台施压的力道不减，马英九想借此趟得到正面效应的可能性并不高。两位总统级出访，一美一中，人还没出发，已话题满满。镜新闻林孝宇采访报道。不过，面对中国在国际上对我国的打压，共军侵扰不断，两岸关系将来到底会如何发展？是不是濒临开战边缘呢？国际上有很多的论述，那民众的真正想法能不能够从政党支持或是选票上来观察呢？我们来看一份台湾民意基金会今天发表的3月民调报告，关于2024总统大选的核战议题，是不是相信民进党执政就会带来战争，而国民党执政会带来和平呢？这份民调显示，有68.6%的人不相信，只有18.9%的人是相信的。那也从这项结果可以观察出来，绝大多数的台湾选民对于两岸战争跟和平的发生自有定见，不会轻易的随着特定政党起舞。不过，在去年9合1地方选举国民党大胜之后呢，舆论就开始出现了2024是战争跟和平的选择，所以蓝营也有一些人士就喊出了票投民进党，孩子上战场，意图行销民进党的危险性。那么现在前总统马英九即将要赴中国交流，就被部分的蓝营人士强调，这是两岸融冰危机解除的第一步。
只是外界也在关注，主张九二共识的他会不会再提九二共识呢？近新闻就访问到了马英九政府时代被重用的两岸政治智囊，这是学者赵春山。他就说，当然是可以谈的，因为九二共识本来就是在创造性模糊。但是九二共识会不会是未来国民党总统候选人的两岸论述呢？传出马前总统就认为新北市长侯友宜的两岸论述不足，所以侯市长就透过幕僚请来了赵春山跟前国安会秘书长苏启帮他补习，但是赵春山直接否认了这回事。在马习会五周年的今天，我期待两岸都能够回到原汁原味的九二共识，为两岸避战与谋和。2020年马习会届满五周年时，马前总统就曾抛出希望回到原汁原味的九二共识。这回访中行，除了可能跟中国政协主席王沪宁会面，外界也关注会不会再提九二共识，替国民党在两岸路线上一锤定音。那九二共识当然可以讲，他本来一直就是这个主张九二共识，九二共识本来就是一个创造性的模糊啊，你可以按照你中华民国宪法啊来对九二共识里面一个中国来做出诠释嘛，那大陆他也可以按照他的这个宪法来做出诠释嘛，双方面你就是各自可以讲各自的这个说法嘛，这也没什么。对，那这个所谓的这个创造性的模糊意思就在这个地方。曾获马重用的两岸政策智囊，首任中国研究的学者赵春山判他大讲特讲，一度在党内备受挑战的九二共识，随着马前总统出访，似乎又成为党内主流。这路线也会是蓝营内角逐大位热门人选新北市长侯友宜的路线吗？传出马英九就认为侯的两岸论述空洞，需要补课。侯也透过幕僚找前国安会秘书长苏启与赵春山恶补论述。我认识他，他不认识我，所以毫无关系，我不晓得怎么会传出这种讯息出来的。但如果他需要要我给意见我当然会给啊，但到现在为止他从来没找过我我当然也不会主动送上门去，我吃多了撑的。赵春山否认替侯市长补习，不过副总统赖清德先前找他咨询两岸议题，他侃侃而谈。我给了意见呢，我觉得搞台独觉得完蛋了，对不对？以前村这边选总统的时候，我也是跟他讲啊，我说台独是绝对不可行的了，第一个跟我们宪法也违背我的宪法，对不对？我讲的台独是法理台独，对不对？你要台独要法理台独，我对台独的界定就是这个制宪建国，我觉得这个不行的了，那个美国人他也不会同意嘛。赵春山强调九二共识，民进党不接受，为了扩大支持者，总统蔡英文却是另一种论述。中华民国台湾已经成为世界民主自由的重要象征。中华民国台湾强调主权，九二共识是两岸对话关键。国民党、民进党两种主张，哪种两岸论述更能说服台湾人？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最新民调，有人说民进党执政会带来战争，国民党执政会带来和平。相信的民众有18.9%，不相信的民众却有68.6%。在这样的氛围下，曾经被习近平定义是一个中国的九二共识，还能说服台湾人民吗？我想任何一个政党跟台湾民众沟通的方式都很多啊。那但不管怎么样，我相信台湾所有的政党跟人民，大家都会同意两岸和平啊，才是大家真正想看到的啊。两岸不要冲突啊，那两岸应该用尽所有可能的方式去解决彼此意见不同的地方或者有纷争的地方，包括维持台海的现状，这也是目前最大的公约数啊。那往这个方向来处理，那我相信那才是对人民最大的福祉。我们的主权还涵盖中国大陆啊？你觉得这个是不务实？那就改啊，就改了嘛，对不对？那如果按照现在宪法，一中我们指的就是中华民国，这道理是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件事情啊。所以在选举的时候，我不晓得了，这个是不是又把这个国家认同啊，又拿来做文章？九二共识至于台湾或者中国，甚至台湾人自己，或许是完全不同的想象。就看在即将到来的选举中，台湾人会用手中的选票来选择向左或向右。记者陈富建陈报道。
好，那要向美国还是向中国呢？今天台湾民意基金会的另一项民调是针对了台湾人对美中台三边关系的基本态度进行了调查，其中就针对了台湾人对两岸关系解冻的态度，我们也看到呢，有高达76.6%的民众是乐见的，这是相当高的比例。而在这项调查中也有提到最近两岸关系解冻的趋势，像是今年一月份新任的中国国台办主任宋涛就到厦门去见了金门县长陈福海，还有我们的立法委员陈玉珍。那紧接着呢，国台办就宣布了包括金酒在内的63项台湾食品要解禁了。然后再到二月份的时候，国台办就发言人先提议了要优先恢复两岸16个航点。那到了三月，陆委会更直接宣布要优先规划开放深圳、广州、南京等等10个定期的航班航点。另外在这一段的期间呢，中国政协主席王沪宁还有国台办主任宋涛也分别接见了到访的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言谈之间透露出了期盼两岸的四要，就是要和平、要交流、要合作、要发展。那这样看起来，两岸是不是关系开始重新走向一个比较好的发展呢？我们马上连线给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董事长游盈龙，请教董事长，您怎么分析这份民调的结果？那这当中的转折点是什么呢？纯粹是民意的解读，台湾人当然乐见两岸这个紧张关系降低嘛，两岸交流啊更多嘛，啊，然后对双方更好嘛。但是呢，好事情的发生往往背后有其他的理由了，真正的原因就是中共啊。那中共现在的简单的讲，就是他的想法改变了，啊，他也不再像过去坚持这个台湾一定要接受九二共识，他们才这个接受两岸的交流。他们现在想法改变，我觉得这是一点非常重要的。看起来这个很多迹象都已经显示了，今年两岸的交流会是很快，而且还蛮大幅度的。根本的原因就在于，中方觉得应该要这个加强海峡两岸的交流，君子不说假话了。最主要就是2024的台湾总统选举了，这个中国因素要转换另外一种面貌进来，那这一次可能转换成一个比较good boy 这个 nice guy 就是好人的这种形象进来，不要让这个民进党再去获得这个抗中保台去刺激台湾民众的一个理由了。好，不过这份民调当中，我们也看到另外一个是很有意思的调查哦，就是针对台湾人对美国强化对台关系的基本认知。首先就是问到了美国是台湾长期的盟友，那这几年台美关系更好，尤其是经济跟军事方面，那是不是不管美国对台湾有多好，都是在为自己的利益，对台湾其实不一定好呢？结果想不到居然也有高达59%的民众基本上是同意的。那另外呢，这个复杂的美中台关系进行民众的认知调查，也有超过60%的民众认为美国跟台湾是有共同利益的，就算美国压制中国是基于美国利益，但对台湾也是必要的。那由此可见，当美中冲突的时候，亲美其实还是比较绝大多数人的选择，那在很大程度上也具有跨性别、跨世代、跨教育程度、跨族群等等的特质。还有他也传达了一个清楚的讯息哦，就是亲中反美的政党到底有没有可能获得社会多数的支持呢？看起来好像比较不太可能，也比较不太有机会成为有执政潜能的政党。那从另一个角度看，以美论在台湾有传播空间，但是却难成气候，这是根本原因吗？我们继续请教董事长。美中台这个三边关系是复杂的，美国跟台湾有共同利益，那美国如果基于他自己的利益要去压制中国，那台湾人这个对台湾也是必要的。我觉得这个反映台湾社会的一个主流的民意，台湾社会的主流民意是亲美，是跟美国站在一起。那这个当然有很明显的理由啦，一个明显的理由就是台湾跟美国已经站在一起70几年了，好，这是第一个。所以历史来讲这很自然嘛，台湾是一个自由民主的国家，有什么理由要跟
啊，中国这个极权的国家，不自由、人权这么糟糕的国家站在一起去对抗一个自由的美国，这是没有意义吧？所以这是一个很自然的一个选择，一个理性的选择，台湾人的一个非常自然的一个选择，就是跟美国站在一起。尤其是当美国跟中国冲突的时候，绝大多数台湾人会选择跟美国站在一起，都有历史的原因，也有这个理性的这个选择的这个意思在里面了。好，谢谢老师的说明哦。接下来来看到，这是蔡总统将在3月29号启程访问友邦瓜地马拉、贝里斯，那途中要过境美国纽约、洛杉矶。此行确定没有规划到访近期传出断交传闻的洪都拉斯。外交部次长于大雷今天就坦承了，目前跟洪国的协商没有达到共识，所以不适合让总统去。外交部长吴钊燮更在立法院备询的时候直言，如果为了维持邦交就给友邦不该付出的钱，这是对不起天，对不起地。洪都拉斯总统卡斯楚身穿一身绿，桌上还放着美国国旗，因为坐在另一侧的正是美国总统拜登的特使陶德。会面时间点就在卡斯楚抛出要和中国建交之际，美国出手斡旋，我方更不敢松口气。如果洪都拉斯跟中华民国断交，你行政院要负什么责任？我们为什么不去追究中国不断地打压台湾了？现在你要做外交凯子吗？陈建仁难得严肃回击，因为邦交国和台湾切八段，跟中国打压、金钱利诱有最大关系。邦交国的维持，如果是要靠凯子外交来进行，靠一带一路这样的诈骗的方式来进行，难道我们要跟他去竞争吗？邦交不是只靠银弹，你每一次断交都可以说是因为银弹，但事实上维持邦交不是。委员，你觉得交情感情够吗？不止陈奎满腹怨气，外交部首当其冲最焦虑。如果有一个友邦跟我们要的钱的这个数目是我们不应该去付的，然后我们为了维持邦交，我去付了这个钱。我对不起天，我对不起地。你每一个邦交国都可以这么说。我对不起这个人民。中国在国际社会上面这样子踩踏我们，你对中国有什么话？政府努力修补中国砍出的裂缝，不让邦交国真的断开。但立委会这么大声，也是因为总统此行出访在中美洲三个邦交国当中，唯独略过了洪都拉斯。那这个过程，我们其实一直积极在磋商中。本人也因为这样去了洪都拉斯几次。那是因为我们到现在还没有这个过程中没有达到共识，所以我们当时认为这个时候不适合让总统去洪都拉斯访问。不适合是怕尴尬，还是对方不想见吗？蔡总统出访中美洲，经过洪国家门却不入，似乎也为这趟出访留下一丝无奈。经新闻林孝宇志场报道。曾经在川普政府担任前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欧布莱恩，最近呢以全球台湾研究中心美台关系工作小组主席的身份二度率团访台。今天他在总统府内接受总统蔡英文颁授了特种大寿锦星勋章。他表示，我可以保证美国会跟台湾团结站在一起。而先前外媒曾经报道，欧布莱恩曾经说，美国宁愿摧毁台积电，也不让半导体落入中国手中。欧布莱恩特别澄清了，不论是川普或是拜登，美国并没有任何意图改变台湾现状。请总统与欧布莱恩大使合影。为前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欧布莱恩颁授特种大寿锦星勋章，总统要表彰他为深化台美关系所做贡献。欧布莱恩大使过去领导白宫国安会，成功推动阁员访台、六项保证解密以及深化台美经贸合作等政策，为提升台美关系创下重要的里程碑。I want you to know that I believe the United States will stand with Taiwan. 欧布莱恩坚定表明台美关系强健稳固，毕竟先前外媒才报道，欧布莱恩曾说美国宁愿摧毁台积电，也不让半导体落入中国手中。Now let me be very clear, because I want to make this statement so that those who would twist our words.And engage in propaganda and misinformation can't do so. America is not attempting to change the status quo with respect to Taiwan. Not President Trump, not President Biden. 一篇外媒报道吹皱台湾政坛一池春水，国内以美论讨论声浪逐渐升温。尽管欧布莱恩澄清，任何指控美国将毁台的说法都是中共的宣传和假讯息。Trump made this very clear to his counterparts, and President Biden has said four times publicly.That if Taiwan is attacked, America will stand by Taiwan.
Now for Lomri and me, this is personal because our two daughters both serve as young officers in the United States Armed Forces. So we know that that commitment has special meaning for us as parents of soldiers and airmen, and for many American families.欧布莱恩以自身作为承诺辟谣传闻，不让摧毁台积电在台湾成为以美论根据。镜新闻综合报道。民进党主席赖清德拿下了南投立委补选胜战，突破蓝营铁票仓，今天南下台中出席活动，跟台中英系的市议员会面，谈了些什么呢？稍后带您关心。主席朱立伦邀请蓝营县市首长加入中央提名委员会，预计明天中常会上就会敲定委员会的名单了。而名单上的最强母鸡新北市长侯友宜今天也终于松口，说他义无反顾，只是他既然负责了提名作业，如果之后又选总统，那是不是会有球员兼裁判的疑虑呢？今天国民党立委李德威就建议侯友宜应该熟悉党务加入委员会，但是应该要回避总统提名的相关作业。开箱爱心捐赠，富康巴士，侯市长一动一动，学着该怎么操作，就像是一步一步踏上2024，任何举动都得格外谨慎。我相信在提名委员会里面，担任县市所长的人，都应该会有机会共襄盛举，尤其为台湾好，义无反顾。终于松口加入提名委员会，首要任务就是协调立委提名，恐会让始终和党务保持距离的侯友宜一脚踩进深水区。我认为侯友宜市长若加入提名委员会的话，这个时点是非常合适的。毕竟身为国民党的最强母鸡之一，本来就有挑选未来作战伙伴以及设立机制的权利跟义务。朱立伦口中的最强母鸡侯家军赞许有母鸡风范，问题是这个中央提名委员会也得主导2024总统提名作业，甚至有阴谋论指出朱立伦邀请侯友宜是挖了一个球员兼裁判的洞。立委的部分完全没有问题，至于总统若是到时候有球员兼裁判的嫌疑，我想回避就可以了。被朱主席钦点进提名委员会，侯友宜未来的决策恐怕很难再吼吼啊做代际。金新闻和坤源徐荣厂报道。副总统赖清德今天南下台中出席活动，中午就以党主席的身份跟台中英系市议员会面，究竟谈了什么引发外界的关注？根据与会的市议员透露，赖清德呢也身兼党主席，所以他主要是跟各选区议员聊聊选区的情况，希望2024的党内能够团结胜选。副总统，前总统马英九要去大陆，有没有看法？副总统赖清德南下台中出席活动，被问到马前总统将前往大陆祭祖，赖副总统只微笑不回应。不过和党内英系议员一个小时的空档会面，身为党主席的赖清德侃侃而谈。今年因为我们也看到这个团结非常重要，那所以在接下来的总统立委的选举，就是主席也希望说，那我们大家一起团结来拼这个总统立委的胜选。但外界关注立委黄国书宣布不参选立委连任，台中市第六选区这一席党内属意谁接棒？目前台面上包括新潮流派系的黄守达，以及郑国会的江兆国和台中市前交通局长王义川都是热门人选，但赖清德始终没松口。其实他没有特别提到这个部分，对，对啊，只是可能就是因为议员各自会就自己选区的状况，可能提一些相关的意见嘛，互相交流。除了第六选区由谁接棒引发关注，台中第二选区将再度上演蓝绿争霸战。前国民党立委严宽恒幕僚私下证实，严宽恒将会重披战袍，再度对决民进党立委林静怡。我没有什么家族势力的包袱，没有地方利益结构之间的纠葛，我相信民众会有感。民进党主席赖清德拿下南投立委补选胜战，突破蓝营铁票仓，要延续党内团结气势，全力备战2024。记者黄继成、廖文忠台中报道。
这位国民党立委提名作业明天第一阶段选区开放领表登记了，为期3天。那么当中包含了台北市议员徐巧芯要挑战的松山信义选区，他放话说已经准备好了，要跟民进党潜在对手许淑华一决死战。不过党中央也怕徐巧芯跟同区的现任立委费鸿泰厮杀会太过激烈，今天颁布了候选人公约，如果党内互打太严重的话，考纪会可以介入仲裁。我有一本许淑华相簿，哦，保证刺激，保证精彩，所以我已经做好准备要，跟许淑华这个一决死战。北市议员徐巧芯超呛辣，隔空叫阵对手民进党潜在对手许淑华，但想和许淑华一决高下，也得先通过党内初选这一关。蓝营立委提名作业起跑，北市被列在第一阶段的选区，包含徐巧芯要挑战的南松山信义及中正文山、北松山中山三个区，3月20号开放领表登记，为期3天。就怕党内同志杀红眼，党中央先跳出来画红线。学经历文件上，他必须是实在，而且没有任何违法取得的这种现象。党中央端出白纸黑字候选人公约，除了第一项学历不能造假，再来就是要大家君子之争，不要往内互打，不要有任意的恶意不实的攻击我们的其他参选人。助选人员的行为视同是参选人本人的行为，我们也可以主动的介入去调解、协调、仲裁。很好啊，因为我的相簿是许淑华的相簿，又不是费鸿泰，根本没说什么就被考纪会处分的话，那我想大多数的民众不能接受，这个后坐力也会反映到国民党的身上。不担心考纪会从中介入，徐巧芯较真老将力道不减，只是一阶段4月26号前完成提名，新人不满党中央给的准备期太短，厮杀激烈选区，当初市党部说可协调初选方式，党员投票或全民调，但市党部的公告却已列出党员投票时程，等于已经设定好游戏规则，放在中间我觉得是最中立的，那中间的时间应该就是5月6月左右，那你现在贸然的在宣布以后，然后马上一个月之内要把我们这边的初选结束，这根本就是帮现任者写的剧本嘛。质疑党中央变相保障现任，根本是大局条款卷土重来，国民党立委初选正式起跑，世代交替的战争也正式开打。记者林嘉欣、黄宏杰采访报道。至于民进党也有在开打，因为立委初选是昨天开始登记了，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在英系议员陪同下领表登记，参选的是第二选区士林大同，对上现任立委何志伟。那何志伟今天呢也率领了超过半数的里长来助阵，拼场的意味很浓厚。那么要选松信的台北市议员许淑华也是在今天领表登记，那喊出自己不是落跑，而是要把服务升级。士林大同何志伟坚定支持何志伟，拼连任气势当然不能输。尽管不像王世坚有英系议员相陪，何志伟动员超过30位里长到场助阵。再一次，仅用深深的一鞠躬，感谢我们所有的里长到现场，我们过半数的里长来到现场相挺，展现基层实力，要和王世坚互别苗头，但要选松信的台北市议员许淑华。来，我们淑华大拿。初选登记选择单枪匹马，届时将对决同区的议员洪建义。要跟所有的民众报告，我们不叫落跑，我的部分是我要将服务升级。在这里我已经17年了，所以我想我再继续把我的服务做个升级。我今天下午预计要去跟玉皇大帝告御状，然后想要请得令旗，拿着尚方宝剑来砍所有的妖魔鬼怪。洪建义口中的想要除魔校正的，正是国民党御神杀神、御佛杀佛的徐巧芯。另外同天登记的还有备战新北三芦地区的李坤城。要选立委的就不要选议员啊，要选议员的就不要选立委，这样大家才能够团结。那于天大哥的建议刚好是跟我们民进党现在所决议的诚信条款的精神是一致的。绿营立委初选登记第二天，党内的诚信条款另类成为派系间厮杀的一道利器。进行黄宣鹏与周郭燕婷采访报道。台南市议会议长邱丽丽遭到起诉之后，今天首次举行临时会，国民党议员绑头巾拉布条抗议，试图要瘫痪议事的进行。蓝营议员林彦柱还冲上了主席台，要邱丽丽签请假单。还有议员质问台南市长黄伟哲，说赖清德当时因为李全教不进议会200多天，那现在邱丽丽涉入贿选案，能不能100天不要进议会？台南
议会第二次临时会才刚开始，国歌都还没唱完，国民党议员就绑着制裁买票议长的头巾，拉着台南人很不爽的白布条冲进议场。国民党今天是完全的政改，甲你转到变放到当前政府的立场来反问咱今天的坐伫咱顶国的议长的想法是怎样？议长邱丽丽神情严肃，干站在主席台上。至于副议长林智展，则干脆不上台，坐在角落。蓝营议员林彦柱则是拿着请假单冲上去。请假单，我没叫你辞职哦，我麻烦你请假哦。我今天已经签到了，你现在怎么坐在这里了？我不用请假。邱丽丽不请假，林彦柱气得撕回请假单，愤而离席。直到这一刻，邱丽丽才终于当众替自己辩驳：“我会非常坚定、勇敢地面对司法。我跟林智展议员都没有买票。”他们都是因为认同而投给我的。蓝营议员瘫痪议程将近一小时，邱丽丽为此致歉。台南市长黄伟哲则是一脸尴尬，但紧接着无党籍议员把矛头指向他。赖清德当时是有哪反对乌金无入来议会232天，即卖要做总统，你有想要做副总统无？100天就好，你敢袂？敢要跋埋啊？还是你要支持乌金？议员，我袂用跋筊。临时会第一天，一场闹哄哄，台南议长之乱依旧屡破荡漾。记者新闻撰林谢嘉玲采访报道。而议会上午刚结束议程，议长邱丽丽中午就跟市长黄伟哲一同在凤梨产销会上站台，带领议员一起喊话，要增加凤梨的销量。在台上看起来是有点勉强的挤出笑容，他在官司缠讼当下成为众矢之的，就连4月1号要跟着市长一起参加台南包机首飞日本仙台，也被蓝营议员嘲讽，难不成是要落跑吗？台上议员一同大喊，希望销售业绩也能旺旺来。议长邱丽丽介绍凤梨特色料理，心情似乎不受影响。谈销会开始前，议长邱丽丽与蓝营议员林美燕在台上谈笑风生，一扫上午在议会剑拔弩张的火爆气氛。各党议员齐聚一堂，就是要来替在地小农站台，希望能增加凤梨销量。看到眼前太好吃，尤其这个又很棒。连市长黄伟哲都到场助阵，要来帮议长邱丽丽一起来把台南凤梨外销到国际舞台。不过才刚开议，就为了贿选案再次吵得不可开交，也让外界好奇这次绿营又该如何化解危机。李全教这个案子，它其实是一个犯罪事件，那后面也都已经执行了，那所以国民党把这件事情拿出来讲，好像很风光一样，然后来攻击民进党。我这个应该要支持的是我们的司法。应该要站在无罪推定的理论上。6天前的记者会风光公布，台南市就要有直飞日本的包机。4月1号，市长与正副议长将搭机拜会日本仙台市长。因为贿选案，检方没有尽管两人，在分别加重保释金后，还是可以参加台南飞仙台5天4夜的首发团。要随同市长爽爽的出国5天，对不对？你知不知道？他们两个是有案在身，明代曾经因为涉案。结果出国考察就跑掉了。话说得很酸，蓝营持续针对正副议长贿选案发动攻势。邱丽丽面对议会的信任危机，该如何拆弹成功，考验她的政治智慧？近新闻林嘉怡、谢嘉玲采访报道。缺蛋潮持续蔓延，连握有全台1成蛋源的国内最大蛋商大成的董事长也坦言，真的一蛋难求。稍后带您关心。全台持续缺蛋，有越来越多餐饮业者宣布干脆停售蛋类商品了。就连国内最大的蛋商大成董事长韩家宇昨天也坦言，国内正在经历史无前例的蛋荒，而且除了禽流感的天灾因素，还有一大原因是人祸。他说，政府干预动涨蛋价，反而造成鸡蛋黑市效应，让市场的供应更混乱。点碗乌龙面，还想加颗溏心蛋，没想到店员立刻打枪。供应商供货不稳，有些餐厅经营。缺蛋业者也无奈，只能宣布暂时停售部分蛋类商品。连锁火锅店同样也遭殃。
好不容易等到蛋商补货，店员忙着把鸡蛋摆上架，但这景象可不是每间分店都有。业者透露，三月开始上游供货不稳，也让原本美国火锅附赠的鸡蛋部分门市暂时喊卡。蛋的价格方面其实算稳定，但是就是有时候会有发生，就是每天到货量不足状况，那我们就会算会视就各家分店的一个供货的状况去做寄东西的调整。不止下游业者哀嚎，就连国内鸡蛋供应龙头大成握有全台一成蛋源，但董事长也坦言，真的一蛋难求，不容易啊。像是我真的要去弄蛋都不容易哈，那个蛋目前在台湾的状况，大概有史以来没有这么这个困难的过哈。所以你说缺蛋到底是什么问题啊？如果我讲，又有天灾，又有人祸。大成董事长分析，蛋荒背后两大原因，一是天灾禽流感造成鸡只锐减，二是人祸中央伸手干预蛋价动涨，引发一连串连锁效应。居然变黑市价钱，但黑市已经卖到70块钱。70块钱的话，你的农民呢，他本来跟你有契约的，就不给你了，人家用高价就把抢走了。所以整个产业秩序啊，经济问题应该经济解决，如果经济问题用政治解决，会造成更大的问题。韩家宇加码示警，粮食问题除了鸡蛋，下一波遭殃的恐怕是鸡肉、猪肉。同时向中央喊话，经济问题不能光靠政治方法来解决，否则将留下更多后遗症。金新闻综合报道。好，蛋价在涨，好多东西都变贵了，但是有的东西是便宜的，像是高丽菜的价格比较便宜，还有最近也因为适逢凤梨跟释迦的产季，在台北市的水果摊居然出现了一颗50元的金钻凤梨，价格足足是过去的一半。那水果摊业者就说了，凤梨正值盛产期，量多价跌，还有西瓜也比去年便宜了，因为去年疫情期间运输成本比较高，所以今年的水果到了产季大概都可以便宜1到2成。超过手掌大的金钻凤梨，甜度高，肉质细腻，每年都走上国际舞台，销往全世界。现在一颗竟然只卖50元，以前能60、70啊，今天它便宜啊，今天它便宜，买一颗都好，拜拜啊。贵了一只就100块、90块啊，这个一只50块啊，有时候两只，有时候一只60，两只100。今天是一只50。台北市圆山这家水果店因为打着产地直送，几乎是过去的半价卖，不少人称这时捡便宜。就连量贩店也推出凤梨季，一颗只要59到69元，买两颗还能现抵10元，力挺在地果农。凤梨可能是我猜可能滞销吧，它可能就没有出口啊。现在刚好在换季的时候了，冬季的水果要转回夏季的，然后刚好就是都大部分都贵。同样是产量过剩的还有凤梨释迦，因为去年遭中国禁止输入后，农产外销更加严峻，去年每台斤还有30元，没想到今年却跌到每台斤10到12元，就连今年西瓜价钱也比去年划算。去年因为疫情关系，那个采收的工又少，还因为运输又成本又贵很多，所以说比较贵嘛。今年是比往年大概降了大概1-2成左右，能以铜板价吃到香甜水果，或许也是通膨时代下消费者的小确幸，也能纾解农产滞销困境。记者刘佩妮、林玉成采访报道。住久的人会发现，英国和台湾有一个极度不同的习惯，就是不谈钱，所以亲朋好友之间不会互相探问薪资、存款或负债，也不会问前一天在餐厅吃晚餐的价格。所以当英国人开始谈钱，那绝对是发生了什么巨大的变化。今天的全球台人看通膨，我们要请英国的台湾留学生带给我们最新观察，就是大家聊天的话题已经从工作变成了物价。会，确实会，而且因为其实英国的超市常常会有不同的食品在不同阶段会有特价的活动，那我们最近就会发现，像我的部分是比较常吃他们有一个自由品，他们的优格，就会发现这个优格以前在去年的时候它会很常有特价的活动，大概一个可以吃一磅五，可以吃到大概500克的这个优格，可是这一年
它涨到了3.2块之后，从来就没有再打折过。就是我们就会抱怨说啊，就是现在就是有一些东西它价格上去以后就下不来了，确实会在生活上提这个事情。那当然也会偶尔抱怨说，因为英国的大概能源的来源有两个，一个是电，一个是天然气。官方的资料是说，我们的电价大概涨了70%左右，天然气大概涨了130%左右。但是根据我在英国的朋友，他们有我请他们帮我提供了他们同期在去年一月到今年跟今年一月的电价比较，他们认为大概其实有涨到5倍左右。就是就一般民生家庭在用，确实有，所以其实大家可能就觉得说，他们用电的时候就会在冬天就不会像以前整个房子都开，所以今年有非常多人都是用毯子啊、电毯这种小类的东西。那同时也因为这样子，再加上这个电价还有另外一个影响，就是在去年的年底的时候，因为房贷的升息的关系，所以有一部分的人因为电价，然后跟房价跟房贷的升息同时影响了之后，确实有明显感受到，就是我有听我朋友说，就是同年的 Christmas 有感受到，确实人在消费的这个习惯上面有稍微变得比较谨慎。英国现在确实处在一个非常，我认为是一个非常辛苦的阶段。俄乌战争开打超过一年了，欧盟宣布将提供654亿台币军援乌克兰。另外，美国也宣布额外提供107亿台币的武器。稍后带你关心。乌俄战争开打超过一年了，现在乌克兰当局呢不断地向西方请求提供武器，那欧美国家纷纷做出了回应，向欧盟要提供654亿台币的军援，内含乌军常使用的155毫米炮弹，还有其他的武器。另外，美国也宣布要额外提供107亿台币的武器，其中还包括了高机动性多管火箭系统、海马斯的火箭弹。远方一阵火光四射，接着传出巨响。这里是陷入俄军掌控的乌俄争议区域克里米亚半岛。20号传出遭到无人机攻击，导致俄军黑海舰队的巡弋飞弹被摧毁。不过乌克兰并未出面承认。Я можу сказати так, якщо ми не отримаємо тої кількості озброєння, яке нам необхідне просто, то ми будемо далі. 乌军士兵坦言武器不够，因为每个月至少要消耗35万枚炮弹。尽管国防部日前宣布和境外厂商合作制造苏联 T-64 坦克使用的炮弹，而且已经完成交付，但其他塑胶炸弹和 TNT 炸弹仍供不应求。1 billion euros to support.From the European Peace Facility for the reimbursement to the member states 155mm and missiles if it is requested by Ukraine. 欧美纷纷解乌克兰燃眉之急，欧盟17个成员国加上挪威在20号达成一项弹药协议，总共提供乌克兰价值20亿欧元（约台币654亿）的武器和资金，预计5月底前先提供10亿欧元，9月初再追加10亿。美国更不手软，20号宣布再提供额外3.5亿军援，将近107亿台币，里面包括海马斯火箭弹和155毫米炮弹，而且直接从军库提领送往乌克兰。Дякую всім нашим партнерам в Європі, усім.乌俄战进入持久战，西方军援刻不容缓，就希望能为乌克兰打赢这场延长赛。金新闻林梅杰、林立卫报道。不过，习近平这次出访俄罗斯，全球关注的除了聚焦他到底要怎么调解乌俄战争，也在观察他是否会打着和平的旗帜，作为中俄联手力抗美国的掩护。而在造访俄罗斯之前，习近平就出访了沙特阿拉伯和伊朗。后来中国还出手斡旋，让两国恢复外交关系，这样化身为国际和平使者，频频拉拢其他国家组成中国战队。学者认为他就是要力抗西方世界，尤其是来自美国的制裁。确实我们两个国家呢有很多相同或者相似的这种共同奋斗目标。相约要手牵手朝共同目标迈进，习近平除了和普丁聊治国理念，还大赞他深得民心。
俄罗斯明年将举行总统选举，在你坚强领导下，俄罗斯发展振兴取得长足进展。我坚信，俄罗斯人民一定会继续给予你坚定支持。央视报道习近平谈话，遣词用字尽是褒扬，看得出即使乌俄战争打得生灵涂炭，习近平还是力挺普丁，回违多年再度造访莫斯科，要以实际行动巩固中俄双边关系。他对于国际社会的看法啊，或者是可能来自西方的制裁啊，还是有一定的压力哈。这一趟啊，那当然，习近平相当程度是披着所谓和平的外衣了哈。那作为一个和平的调解哈，最直接的目的，这一次的访问当然就是给俄罗斯一个最坚实的外交支持。普丁垮台之后，整个西方或者说美国的焦点都放在中国崛起或者中国的军事的这些力量上面的时候，这个对中国来讲一点都不是一个好事哦，所以说他不得不有这样子挺普丁的一个立场。其实早在2019年，习近平和普丁就决定将两国关系提升为中俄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要深化双边关系，推进务实合作，共同规划两国未来发展。当时也是中国对外双边关系首次出现的新表述。这次习近平再度会见普丁，预计将进一步规划战略协作伙伴关系新蓝图。过去有很多的合作项目，包含那个双边的贸易量，一定会继续提升。其实俄罗斯已经陆续的供应中国关于石油还有煤炭的部分，那这个当然会继续强化下去。关于工业跟农业方面的合作，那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的是在太空站的部分，可能会有联合共同开发，包括卫星等等这些高科技产业的这些部分，基本上就是对抗美国，他试图去改变二战以来由美国跟西方主导的国际秩序，他非常需要俄罗斯这样子的一个强权啊。那他还是认为我想中俄的结盟是有效吓阻美国势力那美国单极体系的一个重要的伙伴。不仅要加强实质合作，同样身为被西方国家制裁的黑名单成员，进一步深化中俄关系刻不容缓，同时也要积极向外寻觅更多盟友。沙烏地阿拉伯和伊朗两国代表一左一右牵着中共中央外事办主任王毅的手，为了让中东这两个主要竞争对手破冰，由中国斡旋，在北京进行4天秘密谈判后，3月10号两国宣布恢复外交，结束长达7年的对峙，给足中国面子。这次北京对话是在三国领导人的共识基础上推进的，实际上这也是我们践行全球安全倡议的一次非常成功的有益的事件。中国在美国不在场下成功调解国际纠纷，企图展现大国政治风范。其实习近平去年底就亲访沙国签订合作协议，今年初又出访伊朗，拉拢中东国家逆袭美国，展现中国领导力。这些国家就是说对他经济上面过去以来都有强烈的这个依赖度，在政治形态上面，在政体形态上面，在这个治理方面，还是不是这么走西方这一套民主价值的体系，跟中国比较容易在认知上面能够理解，比较容易合作。包括亚非、拉美和太平洋岛国等南方国家，都是中国抗美联盟锁定目标。就在习近平访俄之际， G7 领袖中唯一没有造访乌克兰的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也临时改变行程，21号由印度转往基辅，要与泽伦斯基会晤。这次除了跟习近平别苗头那就展现一个 G7 的国家以及西方民主国家这种团结就是支持乌克兰的决心不会因为中国的访问莫斯科而有所改变甚至会升级，也对日本人展现那日本呢对于所谓的整个国际秩序以及国际法的维护的一个决心。日本甩开过去谨慎的态度，更加向美国靠拢，中国急于摆脱以往跟随者角色，试图取代美国成为国际秩序制定者。这场美中竞赛俨然转变为东西方世界的对抗战。今新闻翻译李少博曾报道。去年3月，位在桃园芦竹区的美孚仓储公司发生大火，当时延烧了21天才完全扑灭，大量恶臭的气味让附近居民不堪其扰。
那原本呢，据说是要对美孚罚600万，最后却只依照废青法轻罚了6000块。蓝营议员批评时任市长郑文灿雷声大雨点小，不过郑文灿今天反击了，说自己的立场一直都很清楚，绝对没有轻放，也希望相关人士不要只会抹黑不会做事。整间工厂窜出火光，消防人员出动云梯车救援。桃园美孚仓储去年3月10号发生大火，虽然无人伤亡，却对当地环境造成严重污染。一年过后，美孚仓储外墙打起鹰架，正在进行重建整修工程。但去年4月，环保局依照空污法和废青法，针对美孚公司管理不善以及灾后产生大量废弃物为由，记出100万以及500万元罚金，但美孚不服，向环保署提起行政诉愿，并举证火灾原因并非因为管理不善导致。最后结果出炉，诉愿会认定证据不足以及不具事法性，因此撤销处分。这次的事情，不管是立法的疏漏或是行政的怠惰，在过去一年中被政府欺负的过程，都让我了解到这不是一个普通小老百姓可以撼动得了。好，必须要最严格的标准来裁罚。那因为今年1月，好，我已经卸任了，好，没有办法好继续裁罚，好，必须由下一个市政府来处理。批评声浪排山倒海而来，还有市议员怒酸时任郑文灿是否开罚根本是雷声大没雨点。显然法规不完备嘛，要不然就是说在采证的过程中有行政怠惰的嫌疑。但显然过去的市府并没有针对这件事情做明确的说明。立场很清楚，我们没有侵犯美孚，我们是重罚美孚，他必须负起责任。那希望这个相关的人员好不要只会抹黑，不会做事。郑文灿强调绝对没有轻放，但免罚结果还是让附近居民无法接受，这就会决定到街头抗争，要争取自身权益。接着郭彦廷、孙玉芳、杨仲强采访报道。好，对当地的民众来说呢，回想即便是已经时隔一年了，但当时的空屋危机对他们来说真的是历历在目。让他们愤怒的就是原本开罚的600万被撤销的原因，竟然是空屋法规定没有堆置杂物跟管理不当就不会构成开罚的要件，这让主管机关环保局也很无奈，说只有中央修法才能够帮当地的住户讨回公道。仓储厨房飘出黑烟，影响周遭空气品质。不仅如此，由于里面堆满了生肉、海鲜，大火熄灭后，整个泡水加速腐烂，造成的恶臭飘散到整个桃园南崁地区，引发当地居民愤怒。根据业者估计，仓储内所有食品，包括牛肉、虾子、起司、腌制食品，大概超过10000公吨。加上当时天气闷热，才会散发异味。即使时隔一年，还是让当地居民印象深刻。然后大部分是每天都很臭，前一个月每天都是臭的。大概帮我们形容一下那个臭是怎么样的臭？很像那个老鼠味。啊，可是因为那个肉，它你没有办法把那个清出来的话，你是没有办法消除那个臭的问题。所以那时候因为他们马上赶快处理，联络那个等活熄了以后，他们联络那个环保局。但更令人傻眼的是，桃园市环保局21号发出声明，表示因为根据空污法构成要件，需要放置杂物或是管理不当等因素，导致自燃才会成立。但根据消防局火调结果，美孚仓储起火原因是电器因素引发火灾，因此才会撤销处分。那环保局这边会再重新检视整个法条，看看是不是可以有一个适当的法条对这样的行为给予制裁。我们会认为空气污染防治法针对这些电器走火或其他周边的走火因而导致的空气污染，也应该纳入这个法律的管理范围。毕竟大火烧毁仓储导致严重空气污染是事实，但却没有法院依据给予处分。但就连主张开罚的环保局也呼吁要修法才能符合社会期待。接着杨仲强、孙敏芳采访报道。中国沿海各大港口出现了堆积空货柜的现象，引发了外界对中国经济复苏的忧虑。不过中方认为这是蓄势待发，稍后带你关心。
关心财经焦点，这个月以来，金融股宣布的股利政策大部分都是缩水的，让不少股东大为失望。兆丰金控在今天下午召开法说会，总经理胡光华同样躲不掉这个股利的问题。他就表示，去年获利虽然是衰退，但是账上累积保留的余额相当的大，必要的时候是可以通用的。那么他就接着透露了，今年兆丰金的股利配发跟过去相比，不至于有太大的变动。因为受到产险子公司防疫保单理赔，还有提列准备金将近105亿的影响，较前年同期衰退29%。财登防疫保单地雷，公股行库获利王兆丰金闪不开。去年税后纯益只剩183.3亿元，小股东好担心股利跟着缩水。我们历年来累积的保留盈余金额还是相当的大，那必要的时候我们可以动用这部分的金额来发放股利。原则上，我想跟过去相比，应该不至于有太大的这个变动。听到这，小股东松口气。如果以去年每股税后纯益1.32元来看，市场推估还是有望发出0.9到1元左右股利。华南金控也传出好消息，预估发出0.55到0.6元现金股息。考虑到投资人他们的一些期待哦，我们今年的股利政策还是会以现金股利为主哦，原则上不会动用资本公积来发放股息。继华南、兆丰、国泰开发金法说接力上阵，市场推测国泰可能动用资本公积配息，开发金负债比偏高，配息恐怕挂零，存股族失望了吗？眼光放远点，股息倒不是那种绝对判断买进股价的一个最重要的依据啊。你把时间拉长了，我觉得 capital gain 赚到机会非常的大。如果从现在涨5%到10%、比你去买这个股息啊，配股配息，我觉得基本上还比较划算一点。今年金融股股利大多缩水，分析师认为这反倒是加码好时机。上个礼拜金融股股东更多了8万人，危机入市捡便宜。近期我们关注黄贵伟采访报道。极端气候今年肆虐全球，许多地方都出现了暴冷暴热的异常天气，也造成生态危机。稍后带你关心。24节气中的春分，春天的第一个节气，各地的天气也都逐渐暖和了。西半部是晴时多云，那么白天高温还可以达到30度。不过到周末将会有一波东北季风报道，全台有下雨的机会。但是这波降雨能不能够解决南部水情呢？气象局表示，雨势不算大，而且大部分在接近山区的地方，想要解渴可能会有点难。极端气候今年肆虐全球，让许多国家都陷入了暴冷暴热的异常天气，甚至造成了生态危机。澳洲最近就发生了数百万条鱼被热到集体翻肚的惊人事件。从空拍机拍下的画面可以看到，河面一片密密麻麻的白点，全都是死鱼。密密麻麻的鱼群全部翻肚，横躺在绿色的水面上。由于数量多达数百万条，放眼望去尸横遍野。这个惊人的景象发生在澳洲的第三大河达令河。It's a terrible smell and horrible to see all those dead fish. 澳洲新南威尔斯州因为最近遭到热浪袭击，结果达令河上游的鱼群在17号集体暴毙。专家说，可能是因为热浪造成河水减少、水质不佳，才让鱼群集体缺氧。This is unprecedented in terms of the millions of fish that have died as a result of hypoxic black water, which is a natural occurring phenomenon. 由于这些死鱼发出浓浓的腐败恶臭，当地政府已经成立紧急应变中心，并找来专业的外包厂商，用网捞方式清除死鱼。镜头转到欧洲，当地正经历严重的冬季干旱，包括西班牙和法国等国家都面临缺水危机。法国西南部知名的人工湖蒙贝尔湖也因为长期没有下雨，几乎干涸见底。但专家说，随着全球平均温度上升，这样的情况恐怕只会更常见。镜新闻陈浩仪、蔡琼满报道。谢谢您收看今天的调查报告，稍后请持续锁定《镜转全球》，我是廖芳杰，我们再会。